反正现在挺开心的，因为能够跟杭州特别出色的舞者然后一块儿表演这个节目，然后也是代表中国健儿，然后能来参加这么一个活动，内心非常激动。我个人就是非常荣幸，因为能够来到亚运会的舞台上面，然后代表下一届中国的所有运动员们，然后能来表演这个节目，就非常非常开心。惊喜，我觉得就是这个舞台这个节目，它是一个里面掺杂了中国元素，然后有中国的特色的一个歌舞节目。